今天非常高兴大家都能够参加这个台北 GTAG 所主办的这个Android 的开发入门。好，那我们今天非常高兴可以邀请到在业界工作的 Julian。那关于他详细资料，他等一下会自我介绍啊。不过我在这边就跟大家稍微介绍一下，就是我们目前就有收到一些这个来自 Google 的一些纪念品。那根据过去的这个习惯，都是会给这个来给演讲的讲者，所以如果各位想要得到一些 T 恤，或是像今天这个 Julian 他想要的是这个 Android 的布偶都可以。那数量有限，所以说如果各位有 topic 想要讲，那都欢迎到我们的官方网站，那上面有联络的人，那把你想要讲的这个主题跟 outline 寄给这个在官网上面登录的这些联络人。那我们如果确定邀请您来这个做演讲的话，我们都会送你一些纪念品，那尽量去找不过数量真的不多所以大家这个希望赶快踊跃报名那这个剩下的时间我就直接交给 Julian 来跟大家介绍这个 Android 的开发。好，我们掌声欢迎他。OK， 大家好，那个太久没讲，有点生疏。那个我叫 Julian， 那我其实在做 Android 方面的工作，其实大概2年多。那反正是在我 H 公司那因为今天个人身份来的，所以就公司的是我们的低调一点，这个还好。那就是说，本来其实 Android 这个 topic 其实很多东西可以讲，你要浅的要深入都可以讲。那其实 Eric 这次跟我说，其实说他是希望有一些比较入门的 topic， 因为一般讲的其实有点可能就比较深入一点，他希望有一些能带大家入门的。那不过其实要讲入门，也对我是觉得要讲入门其实是蛮难的一件事，并不是说我讲个简单的东西就叫入门。那所以我想了一下，就是说，那基本上来讲的话，我今天的其实我会带大家去可能从 create application， 但在后面的时候从 create application 跟大家讲一下。不过主要呢，前面我会把我自己个人在做这方面的东西的经验跟大家分享，就是因为你现在开发 Android 的程式，其实是开发一个简单的说是开发手机的程式，就是开发手机程式的一些观念，跟大家交换一下，就是跟大家分享一下，然后基本上我是不知道说各位今天就是说定位跟期待在哪边，那所以我先就是假设各位就是说有可能想进入这一块，你有可能想做 Android 相关的工作，或者是说你想写一个程式放到 Market 上去赚钱，或者这方面的东西，我就假设是从这方面的角度去看。好，那我们现在开始。那基本上，当然就是说我从这边开始就是说这个是什么东西？好，我觉得对我们写这个东西的话，对我们的目标的认识其实是很重要的。我们今天写一个程式是要 deliver 到什么样的东西，是要平台上面去。所以今天我第一页就问大家这是什么东西？其实这不是一只鸟，那这也是飞机，当然这也不是 Superman， 它是一只 smartphone。那基本上来讲的话，今天大家几乎人手一只，不管 iPhone 也好 ，Android 也好，那基本上 smartphone 的占有率，尤其是在今年是有一个很大的突破，就是大家对 smartphone 的那个需求跟认知都有一个很大的涨薪，就对了。那基本上来讲的话，就是说你今天一只 smartphone， 我们今天开发一只 smartphone， 我们需要认知说什么是一只 smartphone。其实 smartphone 对我们来讲，你从你日常生活来讲，你最常用的不过就是那几样东西，比如说你用来打电话，那你用来上网，其实上网其实是 smartphone 一个很重要的功能，几乎没有一个人买 smartphone 来就只是为了打电话，很大方面你可能还是要为了打，那你可能会用来处理你的日常的生活的行事历啊什么之类的东西，那
再进一步，你可能就拿来玩 game， 好，然后拿来比如说跟朋友传 email， 或者是说你可以上 Facebook、上课这种 social networking 的东西，好，基本上你会把 smartphone 拿来做一个日常生活的东西。但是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就是说 smartphone 对一个人来说，它是随身携带的东西，所以说你会拿 smartphone 来做的事情，其实跟你做日常就是你日常随时会想到的事情是有相关的。好，那谁会去用这样的一只手机？到底是 geek， 或者是年轻人，或者是学生，或者是生意人？以前其实 PDA smartphone 主要 focus 大家就无外乎就是生意人，可是呢，现在其实整个世界潮流在变，其实已经不是这些人才会去用 smartphone， 其实现在其实几乎是所有人都会去用 smartphone， 好，这其实我觉得应该要感谢 Apple 跟 iPhone， 他们其实 Apple 太会卖东西了，所以 smartphone 现在变成推广到任何一个人手上。我曾经在车上看到一个。那大概应该差不多有60岁的老先生，他拿了 iPhone 在那边，老花眼镜拿起来在那边东西。那以往其实可能在几年前，我们可能不会想象到这种情况，我们可能想象说，老先生他可能需要的就是说，可能是字比较大、按键比较大的那种一般传统手机。可是其实现在你看，会用 smartphone 的人，他未必懂电脑，也未必懂什么东西，就是可能一般的，你可能那个。捷运上看到的正妹啊，或者是说那个老人家哈，而且是男女老老幼幼都有可能去用这样的 smartphone。那所以说，你去写一支就是跑在 smartphone 上面的一支程式的话，其实你的 target 的那个 user 其实有可能是任何一个人。好，所以我觉得这事情要考虑的就是说，你的那个 super set 其实是很大的，就是说你可能这一支程式，你有可能会是10几岁的年轻人在用，也有可能是40、50岁的中年人或者是老年人在用。所以我们可能会知道一件事情，就是说，既然 smartphone 这么多人在用，好，那我们当然就很清楚的知道我们为什么要开发一支程式在 smartphone 上面，好。其实开发 smartphone 的那个就是手机上的程式，其实是很有趣的，哦，因为其实它面临到的东西，其实跟你在开发 PC 上或开发网页的东西，其实是差异上是很大的，哦，因为它是不一样的平台，然后屏幕也比较小，而且又是随身携带的东西，那而且世界上很多人都会用 smartphone 来做沟通，在做打电话沟通这样的事情。这个东西我要举例，就是说，有一天我爸跟我说，就是说那个，他是说我做这种工作就是开发手机上的程式，这种东西做手机的。他说我们做手机的会比做电脑的来得赚。那我就问他说为什么？因为他是说，因为我爸已经60几岁了，然后他说他看到每一户人家，好，现在其实每一户人家，现在台湾全体几乎每一户人家至少会有1、2台电脑。可是呢，他说。其实每一户只有1、2台，可是每一户的人数可能不止2个人。可是呢，现在几乎每个人都有手机，所以你就会知道说，手机的数量其实是比电脑的数量来得多。好，所以你写一支手机的程式，其实用的人可能数量会比你写一支 PC 上的程式，或是写一支 Mac 上的程式用的人还要来得更多。那其实挑战性也很大。因为其实手机上的程式你会碰到，就是说，速度上的考量啊，然后那个荧幕比较小啊，好，甚至它是用电池的电量的考量，它其实是有非常大的挑战性，所以其实是蛮好玩的一件事情。然后当然你也可能写一支程式，写一支手机上的程式。
你会觉得，哎，你可能很多人用你的程式。